这不是自己房间洗的吗？额娘也想试试这洋人的人工降雨。旁边还有一个，不许看！真想不到，这么美的身子，更不许看脚。好，不看。 戴刀给你买什么了？一对玉镯子，一对翡翠发簪，还有一对金耳环。你连耳朵眼都没扎，要耳环做什么？你没听说过吗？大姑娘上轿，现扎耳朵眼，我明一早就扎去。嘿，真不知羞，就不知羞。我跟戴大哥。 还那样了一下，就是洋人的电影里头，男人和女人的嘴，那样狠狠了一下。哎呀！ 好凉，开另一个。啊！该死的，烫死人了！笨呐，谁叫你把冷水关掉了？哎，还挺好玩的，尽兴用。 明日我就拆了它。为什么？你不知道现在全国都在抵制美货吗？小丫头，你休想故意气我。就你这么一个打打杀杀的恶魔，还能与什么男人会那么一下？还狠狠的，可笑。说，带刀和你谈什么了？谈什么？你说谈什么？是不是与你阿爸接到的那份底报有关？少诈我！什么底报不底报的？ 与我何干？那刚才你在餐厅里，看你那副模样，一副做贼心虚的样子。打住！小婢，你是想借风放火，找茬陷害，灭了你的情敌。小丫头片子，别再叫我小丫头。再叫，莫怪我叫你大丫头。你敢？听着，我不想多问你，否则我们两个人光溜溜的打起来，对谁都不好看。我只想警告你。 在林子里面，起码放放枪也就罢了，但切莫真的与林子里的什么强人盗匪勾串在一起。你想解放，想自由，我也想解放，也想自由，但是绝不能只图把自己放了，去把别的人，尤其是你的一家老小送进牢里去。听明白了，小丫头？不明白。这水怎么忽冷忽热的？小丫头。 我这心里啊，普普通通乱跳，是不是侯府又要大难临头了？哪来那么些大难？夫人不要多想。哎呀，我是越活越不知该怎么活了。这如今啊，天下乱哄哄的大事我看不懂。 这府里的家事，我也越看越糊涂了。这莲儿、妍儿、玉姑和刀儿，怎么这一个个、一对对，就没有一个正常？这死的、散了、好了又坏了。
坏了又好了，这哪有凭媒妁之约、父母之命来的规矩安稳？天下大乱，人伦大乱，看不懂就不看，管不了就不管，爱如何便如何。这孩儿们的婚姻之事，老后是再也不闻不问了。 我已伤了莲儿，老子欠了儿子一笔良心债，其他的，福兮祸兮，自作自受。老爷，这天下能乱，人伦怎能大乱？这人伦乱了，岂不如同禽兽吗？夫人有一句话，最不当我讲。这侯府大门里的事儿。 夫人且装聋作哑，即便是对大福晋，也睁一只眼闭一只眼吧。老爷，您这是何意啊？那齐女与那燕姑娘相比，没有强到哪儿去。 你是何人？大姑，竟敢跟踪我家小姐！千万误会，小的是巡检局的探员。探员？我家小姐所犯何事？没什么，只是玉姑小姐因为大驾回修，时时来此五枪弄棒，略显蹊跷。哦，她刚刚还在这下面藏了什么？等等，这样，你先回我话，你是不是早就在侯府外埋伏着？ 是不是不仅跟踪我家小姐一人？小的奉命办差，知之甚少啊，大姑。哼，我早就看出来了，你根本就不是什么巡警局的探员。说，你是何人？真的啊，大姑，小的真的是巡警局的。谁知你大姑？你招谁不招？妈，大姑，小的是牛大人的属下。胡说！真的啊，小的奉命。 小的奉命守看侯府上下，我和大姑。更是胡说！刘子勋哪来的胆子？真的，小的句句事实啊！滚！
姑，小的刚刚真的看见他在下面藏了什么。滚，大姑自会看。还是小的看看吧，如此小的回去也好交差。把你的枪放下，滚。好好，小的不问，小的不问便是。小的奉牛大人之命，牛大人奉太后之命，如此小的只有亲眼看看所藏何物。把枪门。在工作时间，你不能喝酒，你不能抽烟。你管得着吗你？哪个无错？本班再问哪个无错？那好，各罚三个月俸银。走走走。何队，去看看医官吧。阿妈，您叫我玉姑。你的报纸办得怎样了？还在筹款。玉姑，阿妈把你外公留下的地产卖了，这个你就拿去吧。阿妈，那块地是您唯一的私房，您怎么能把它卖了？我不要，不要。轻点儿，别让你阿爸听见。玉姑啊，阿妈真心希望你能找个正经营生，别整日风风火火，出入无定的，整日让阿妈为你担惊受怕。阿妈，您别为玉姑操心，玉姑真要出个什么事儿，您就当没生养过这个女儿。胡说。生没生养你，也可以轻轻松松地说当或不当吧。反正我不能要您的银子。玉姑一个女儿身，生在这个只能靠男人吃饭、不能自立的国度，无法奉养您，哪儿还有什么脸面搜刮您养老保命的银子？你不要，你不要。玉姑，只要你和妍儿能安安分分的侯府不生祸事，阿妈年过半百。
好好待待，也能依傍你阿爸几年，何须留什么私房保命？阿妈，您看看您，说的这叫什么话？那人又不是树，您又不是树上的虫子。哎呀，好了，不说这些了。阿妈这辈子都快过去了，玉姑啊，后府上上下下，包括你阿爸在内，虽说都怕你。 躲得远远的，可人人都还有一颗疼爱你、呵护你的禅心啊！你看，这是你额娘为你亲手做的一双绣鞋。这是她做的？是啊，玉姑，阿妈真是期盼你出门安于世事，再抚和睦亲情。 早日怀了女儿形状，那满婆诚心讥讽玉姑。哎，玉姑，你额娘是落马伤着了，你别去烦她。这是何意？啊？笑话我一双残脚丑陋，得扮些花吗？ 发什么癫？再做这等阴损之事，小心玉姑的枪，在你这双美丽大脚上一直种上一粒弹子。哼，你真可笑。哼，不信走着瞧。你骑马摔着啦？ 不干你事，你说谎。我看看，你看什么？我看看，你这丫头真的发癫了不成？你根本就不是摔伤，那血衣上明明还有刀口。我看看，你干什么？是和尚与你何干？你这疯丫头！娘，怎么回事？你跟谁打架了？ 跟你阿爸，跟他，为何？走走走，少烦我。不可能，他理都懒得理你，怎么会跟你动刀？谁说他懒得理我？你阿爸他是个兵痞，有时甚至粗野之极。啊？你是说，他真的会跟你那样？ 你说呢？他又不是什么圣人，那你还与带刀那样？这侯府都上演三年西厢记了，谁是崔莺莺，谁是张君瑞，我等又不瞎。你日日夜夜做这些婴儿小鞋，既不送人，又不卖货，什么意思啊？你不说我也知道。 你是真可怜，我不大相信你与那老侯能有穿这种鞋的人。告诉我，刀伤怎么来的？哎呀，告诉你吧，我在街上遇到个流氓，撕扯了几下，成了吧？ 你等着，你干嘛去？玉姑。 大福晋他是不是伤得很严重？把衣服脱了，我帮你弄弄。
怎么会有这个？我整日骑马放枪，能不背这些吗？快脱！哎呀，酒精能一点不疼吗？你到底懂是不懂？不懂，你就忍着些吧。我跟你说啊，你可千万别把我这条胳膊给弄废了，废了更好。老二，侯大人，我听说大夫进摊。进来了，别进来！不叫这个进来，叫不叫另一个进来？外头有只蚂蚱，急得直蹦。既然你心里跟明镜似的，就别再害我。你们若真有那个胆量，何不那个？哪个？私奔？放肆！小红毛老师教我们读的那本《安娜·卡列尼娜》，不就说的是这个吗？我是很佩服那个叫安娜的女子，敢作敢为。真的？你此话由衷？倘若我真的那个了，你不会投井，不会上吊？他是，你以为我玉姑是何人啊？一个只知道吹茶起肘，离了男人便寻死觅活的孱弱小婆？你是不是恨极了你阿爸，所以才故意怂恿我？放屁！你真可怜。玉姑，他刚才在房间里说什么？啊，哦，他说放蜜，大概玉姑的药太苦了。道儿，你也一同进来，顺便向大夫君问个安。这大夫君不方便，还是请大人替代到问候一声。看看吧，你们毕竟是同乡。伤好些了吗？大夫君，快扶大夫君躺下。哦，大夫君，我没事了，你们回去吧。躺下吧。自称马背上长大的，怎么好好的会落马伤成这样？马失前蹄也是常有的事儿。大夫君，您似乎不像只是摔伤，就只是摔了一下。你们请回吧。大夫君，
你好生养着吧，我去叫木棉来。啊。老爷，请留步。你真是落马摔伤的，啰嗦。我叫你留步，是想告诉你，既然你顾虑家事搅扰你的枪炮，从今往后，这府里的一切，包括你的儿女，最好尽管由大福晋看顾。你无需过问，也无需指使你的狗腿子掺和。你还在计较杨行的事儿？不是杨行的事儿，是你的宝贝女儿，也由我看顾。嗯，我降服了她。你？你是何人？Now, what is amazing about Anna Karenina is Tolstoy's ability to be able to capture, to get the true atmosphere and feeling of the 19th century Russian community. Now, Anna Karenina was a true character that at that time women. Morning, madam. Sir. Sorry, I'm late. That's okay, madam. I heard you were hurt. Yugo told me you weren't coming to class. Are you okay? Nothing. I can have class. Thank you. 谢谢你来看我。好些了吗？不行，肌膜勉强坚持。无法。我看你脸色不太好，你真的不像只是落马摔的。Please only speak English in my classroom. Thank you. Sorry, sir. 好好饶命啊！好好饶命，好好饶命啊！好汉，好汉，我求求您，把此人放下吧，这个人都已经有味儿了。认识你面前的人吗？下官，下官真的不认识此人呐。那接着认，直到认出为止。我先去吃点东西。至于何时回来，没准。啊！别走，别走，别走，别走！下官认出此人来了，他是下官的探员，叫赖章吉。知道他为何而死？下官不知。不知？我走了。别走，别走！下官只是派他守好侯府。确实不知为何被杀。为何监视侯府？下官尚无真凭实据，只是怀疑侯府有人不轨。侍卫吗？狗官，我家姑爸爸的冥婚也是你叫的吗？啊！大姑，大姑，
你竟敢暗施手段，窥探我家主子，还放纵走狗，强害我家古爸爸！啊，饶命！下回再也不敢了，再也不敢了！哎呀，不敢了？天下哪有你这狗官不敢做的事？我家老爷奉旨进京贺寿，太后命你暗自护随，可你却勾结奸人，屡次三番刺杀我家老爷。 并送了几个无辜的广东人抵案，西蒙太后，可有此事？这回一路诱惑侯大人的，难道是你？我家姑爸爸念你同为太后做事，一直为说破此事，可你这狗官却恩将仇报，冲着我家姑爸爸来了！下官死罪！ 下官死罪呀！求大侠，给我来个痛快的吧！杀你对我来说，如同碾死只蚂蚁臭虫。我姑爸爸不愿你走了之后，再来一只更臭之物，且存你狗命。谢大姑不杀之恩，下官再不敢背着大姑隐姓暗示。 再也不敢了。今日，别让你这狗官长点记性。好，老二，我等机器炮又可以重新开始制造了。 好，策案我看了，非常详尽周密。吴定贵，小子在，立刻按照策案上的器料清单备齐一切。我等今日就开工。这，老侯，我看还是叫机关枪，别叫机器炮。这都要动手了，你却要改名儿？本来就是枪，不是炮。 大人，贺顿老师说的有道理，我们不该以炮夸说这种兵器的威力。那好，机关枪就机关枪。吴定贵，大人，小的已浏览了料单，大部分的器料均有，只有这个枪管用特殊办法弄来的洋部件，不归小的管理。对，枪管在我的家那里，走吧。 枪管怎么这般模样？不可能！你就当我这手里才半个月。这种事过去也有，凡是海上运来的水货，因风险物潮，到手的时候或轻或重的，总有些锈。放屁！到案时，老侯亲自查验过，丁点瑕疵都没有。是，老侯只给我的时候，我认真检验过。 我重新抹了黄油，那就是你这黄油有问题。黄油有什么问题？有什么可以？你看，你看，这个有问题吗？你嚷什么嚷啊？啊，那你告诉我们这铁锈从何而来？啊！这木箱钥匙有几把？三把。 三把都在我的这。赵二，大人。 这种枪管，中国木箱还无法制造，主要是自炼的钢料质量不济。恶局的金刚也不成。恶局的金刚虽然强度稍好，但在拉管成型时往往厚薄不一，废品居多。哎呀。
机器炮、机关枪又造不成了。大人，大型兵工弄不解决炼钢问题，终究事事受制。待到愿暂且转行，潜心钢铁。不行，这不是善法。你是枪炮行家，我总不能让你放下枪炮，去现学炼钢，炼钢不成，再去现学采矿。混蛋！这里看这鸟鬼！ 你干什么？住手！我这儿弄个明白。住手，红毛！你看，你看，这个墙，桥快给我重新钉上的。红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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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可真是太傻太傻了。玉姑妹妹。 大福晋，大福晋，疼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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大福晋，大福晋。 所讲句句事实，自上次，待刀虽侯大人与夫人探望大福晋，就疑心大福晋很像是中毒而非摔伤。待刀悄悄观察了几日，更加确定，便在街上配了祖传秘药，想交给玉姑小姐，不曾想，小姐不在府中，还想狡辩。侯夫人，这禽兽趁我姑爸爸之位，阴行龌龊，绝不能轻饶了他。 老爷和大福晋时好时坏，都是因为这个姓戴的忘恩负义、吃色好淫、从中搅和。阿六，事情尚未清楚，你等如此轰轰隆隆的闹腾，若是张扬出去，老爷和大福晋如何出门呢？夫人，这些年，就连街头小贩，都因为老爷和大福晋的事儿，调侃取乐。 我等下人早就愤愤不平，早就想除了姓戴的这伙根。刀儿，老夫人知道，你和大福晋青梅竹马，又在异乡相逢。可不管你对大福晋有着怎样的情愫，大福晋毕竟是太后赐婚于老爷，你总该知所进退，恪守礼法。夫人。 您吃茶念佛，对这厮也太仁慈了，还是交给我等，家法从事。阿六，不行，要等老爷回来再说。夫人，善提阿六，你们想怎么处置戴刀都无妨，但你等这样，反而玷污了大福晋的清白。住口！我等早想替老爷除了你这个祸根。走。阿六，阿六。 阿六，阿六，哎，喂，戴涛，到底对你做了什么？你快醒醒，你醒醒啊！喂。
住手！老爷，这是怎么了？老爷，带刀趁大福晋病重，图谋不轨。老爷，你可回来了？老爷，先把人放下来。老爷，请大夫了吗？我看府里闹成这般情景，一时没敢请外人进府。糊涂，脸要紧，命要紧，救人。老爷，我去。